本集由柯南赞助播出，欢迎大家去看《名侦探柯南》。凶手就是你。谁？你指谁啊？年轻人，你站得有点远吧？过来，这边指来，过来，这边。你别吵，差点打乱我思路。而且凶手并不是对死者一个人下毒，而是对所有人都下了毒，包括他自己。你们看，死者面色萎黄，毛发无光，手吸肚大，嘴唇干裂，可以推断出死者患有糖尿病。凶手借死者患有糖尿病这一特质，先在菜中下毒，然后在甜汤中放入解药。所以，除了死者之外，每个人在毒发之前都及时服用了解药。因此，本案的关键并不在于死者吃了什么，而是死于没有吃什么。所以，凶手就是你。一派胡言！你有何证据证明我是凶手？死者倒下时，一般人都会认为是食物中有毒，不会再去碰吃的。而有一个人却在那之后又喝了口甜汤。至于证物嘛，凶手为了下毒和解毒，会借上司之名溜进厨房，而今天小二恰巧在厨房打翻了一坛醋，所以凶手就是那个醋味熏天的你。我不想杀他的，都是他逼我的。兄台刚才的推理真是精彩绝伦，小生佩服。恰巧今天成都有侦探大赛，要不要和我一同前去？以你的才智，我的威武，我们一定能打遍天下无敌手。从你看我的眼神可以推断出你想认识我。免贵姓白，白元芳，你也可以叫我小白。获得侦探大赛冠军可以官复五品，赏金100两呢。对不起，推理只是我的兴趣爱好，我是不会拿它来赚钱的。哎，还可以获得大唐第一名侦探的金字招牌。哎，你等等！不仅如此，还可以获得白岩坊特制金枪与檀木大烟斗一个。哎，归根结底，你只是个习武之人，拳脚功夫了得，却想当侦探，只可惜头脑简单，口语像热血而已。你还是放弃当侦探的念头吧。哎，你等等！所以我们组合就天下无敌了呀！你给组合起什么名字，我都能同意。真的，多没品位我都能接受。欢迎来到首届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大唐名侦探大赛！感谢当今圣上武则天妈妈的英明统治。下面有请参赛者登场。年轻人，都说了你没戏的，你怎么这么倔强啊？哎呀，你还真来了！哎，我告诉你啊，我们现在组合还来得及。你别抱我大腿了，你看看人家，再看看你，毫无个性。你脸上只有2个字，特别平庸。那你呢？你也没啥个性啊。但是我帅啊，你无法反驳吧？听好了，以下是第1题。此人被发现死在雪地之中，题目显示死者周围并无任何脚印，无任何目击者。解出此题手法，答出凶手是如何作案，错处可以忽略。出3人晋级第2局。谁杀我？凶手是利用悬空设备实施的谋杀。你这熊孩子，说话就好好说，躲我身后干什么？刚才是你扎我不是？我都看见了哟。说是不是你扎我？来自东影的柯南侦探开始了首发推理。别看他身材娇小，今年已有20岁，但是依旧坚持不发育。考官大人，我已经识破了凶手的诡计。凶手事先在周围的树上系上了绳索，再利用绳索移动到死者周围，完成谋杀。回答错误，柯南出局。怂呢？巴卡呢？当然不是这样。难道这位就是传说中的通灵侦探？精通占卜，可以召唤亡灵来协助破案。这种法术已失传多年，万万没想到还可以在这里一睹为快呢。他用纵云梯神功来到我的身边，将我杀死，好疼啊！还有小翠，我真的好想你哦，世间唯一的我还没死。你没死？没死让我通什么灵啊？你们太不专业了！我弃权。
其实作案手段很简单。这位侦探是？我姓夏，叫夏洛洛。凶手一定是在下雪之前杀死了死者。你说，我说的对不对呀？对，对不起，你答错了。还有其他侦探推理出来吗？时间到，第一轮，柯南通灵侦探夏洛洛出局，其他侦探晋级下一轮。啊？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没答题的反而晋级了？没错，这一轮并不是破解作案手法。啊？怎么回事？让我们回想一下考官出题时的情形吧。他当时说话的断句语法根本不通，所以这道题的玄机不在意义，而在字面。我在心中尝试了37种文字谜题的解法，终于被我识破。你们把每个断句的第一个字重复看看。题目是：此人被发现死在雪地之中，题目显示死者周围并无任何脚印，无任何目击者。解除此地手法，打出凶手是如何作案，错误处可以忽略出3人晋级第2局。难道是？此题无解，答错出局。所以这一题考的就是不要自作聪明。幸好我什么都没说。朕即位不久，宫中惊现惨案，疑点重重，定是有人不服朕，想借机谋反。皇上放心，侦探大赛已安排妥当，定能找来名侦探协助皇上破除此案。希望如此，朕也能早日还宫中一个安宁。接下来是第2轮比试，谁是凶手？这一轮找出真凶者即可获胜。下面请看情景还原。月黑风高之夜，爹，我跟兰兰是真心相爱的，为什么不能在一起？门不当户不对，你和娘是门当户对，难道就幸福吗？你还不是一样填的剧情楼？你不要强词夺理，你如果执迷不悔，我就和你断绝父子关系。说断绝就断绝，你根本没拿我母子俩放在眼里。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和那个小妖精在外面。老爷，我来修桌子。没看见我就忙着吗？下去。我不想再看见你，你回房间吧。第2天。哎呦喂，当家的，你可不能死啊！请根据以上情境找出谁是凶手。哈哈，这太简单了，凶手就是夫人。昨天少爷老爷的争吵只是幌子，争吵中无意中透露出老爷的女人关系，才是真正的杀人动机。第一个发现尸体的往往就是凶手，所以凶手一定就是夫人。哇，你说的好有道理啊！我这个凶手就让无言以对。你推理的样子好帅，我想跟你生猴子。冠军，冠军，冠军！谢谢大家的认可，我会继续努力的。哦，这位就是多重人格侦探呢，但是很可惜，答错了，你出局了。没关系，人嘛，难免会犯错误。就算你推理错了，但也非常帅啊。没关系，要记住，你永远是冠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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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冠军。我认为凶手是仆人，那么动机呢？只要锁定了罪犯，必然有办法让他招供。白岩峰危险嫌疑人犯规出局。哦，哈哈，开个玩笑，我就是开个玩笑。白岩峰公然调戏考官，终身被剥夺参赛资格。啊，不是，你听我说啊，我也是个有心计的男子，那是心机啊。我刚用的是计谋，计谋。你给我放开！我武功盖世，你们再这样，我反抗了啊！反抗了啊！没有凶手，啊？又或者说3个人都是凶手？狄仁杰，你可别瞎说，你可是我们组合最后的希望了。请说明。死者和少爷吵架之后，又与夫人气氛尴尬，就只好出门散步。没错，死者靴子上的树叶就是最好的证明。
老爷晚上回房怕吵醒夫人，并没有提灯，黑暗中踩到仆人带来修理桌子的工具，摔倒在屋内。的确如此。正当他想要扶着东西站起来，但却扶到了还没修好的桌子，桌子倒下，桌子上的花瓶掉落下来，砸中了死者的太阳穴，砸死了死者。哎，这样算是赢啊？两位晋级最后一轮。大人，侦探大赛现在进展如何？一切尽在掌握之中，第1名已经内定好了。武媚娘竟然想借侦探大赛找侦探帮她解除危机，我们就送她一个侦探，安插在她身边。只是，有一个叫狄仁杰的民间侦探混入比赛，在搅局。不过放心，考官都是我们的人。记住，一定要确保万无一失。是，如果那个狄仁杰破坏我们的计划，我就一剑杀了他。最后一轮大而化简，这一轮猜拳啊，胜者就是大唐第1名侦探，一局定输赢。这也太糊弄了吧！哎，这你就不懂了。这局看似敷衍，实则暗藏玄机。没有比猜拳更能体现一个侦探的推理能力了。你都淘汰了，就别在这儿装蒜了，好不好？人家只是紧张一下下而已嘛。哦，原来如此啊！比赛开始。一会儿我出布。分明是在说谎。刚刚他说话的时候，眼睛向右瞥了一下，手捂鼻头轻擦为紧张，微笑时肌肉紧收为不自信。这表明他出的结果和刚才说的肯定不一致。他的食指中指微微翘起，显然是要出剪刀。剪刀！等等，他现在微笑肌肉松弛，难道他看穿了我看穿他的心理？他这是要出布？不对不对，这些只是他刻意给我看的演示。怎么办？为什么所有的信息都指向不同的方向？他是要出剪刀还是出布啊？冷静冷静，还有时间再算一遍。他是要出剪刀、石头、布。完全看不透这个男人。剪刀、石头、布、石头、剪刀、石头、是剪刀、石头、是剪刀、布、石头、剪刀、石头、石头、布。狄仁杰，我果然没有看错你，你太争气了！竟然能赢我，真是个强劲的对手。狄仁杰延时犯规，延时犯规，你有证据没有？完全没有证据，但是我可以回放，上回放室。回放。对对对，就这里，慢动作再回放一次。经过裁判席的讨论，最后判定狄仁杰出拳晚了0.1秒，犯规出局。你这个黑手，就是像你这样的黑手毁了大唐侦探界！我告诉你，我们组合才是冠军，我们组合才是冠军！我宣布，首届五皇万岁万岁万万岁大唐名侦探大赛的冠军是方启鹤，他将获得大唐第1名侦探的称号，并赏金100两，官封5品。这次是你赢了我。这个烟斗是你应得的，但这官儿我还必须得去当。咱们来日方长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狄仁杰，你别这么难过，不就被吹了黑哨吗？你要是早跟我组合，就绝对不会出现这样的情况。你还别不同意啊！凭借咱们的才智和美貌，我们会成为全世界第1的名侦探组合。哎，你说句话呀！你是不是脑袋烧糊涂了？我不管，从今天起我们就是组合了。我可是要成为名侦探的男人。哎，你是不是已经默认了？侦探大赛结果已出，第1名3天后即来公领。
第一名不能用，其中必有蹊跷。随便给他安排个官职即可。皇上英明，但在比赛时闯入一民间侦探狄仁杰，貌似有点能耐。甚好，派人暗中盯紧他，或许他就是朕要找的人。请问这次由您饰演狄仁杰这个角色，您有什么感想？命中注定吧。因为我刚出生的时候呢，我妈其实就想叫我叫狄仁杰，但是因为我爸不姓狄，所以就错过了。这次在演狄仁杰呢，我觉得是一种久违的亲切感，很亲切感觉。还有其他原因吗？我上大学的时候在寝室丢过10块钱，整整10块钱。我当时怎么找是谁偷的我都没找着。这次和您的大学舍友小爱合作，小爱大学的时候在宿舍丢了10块钱，是你偷的吗？名侦探狄仁杰采访是吧？就是白岩芳这个角色呢，我个人还非常喜欢的，侠肝义胆，铁汉柔情，而且非常帅，也特别适合我演，量身打造吧算是啊。所以你大学毕业以后还和他一起住了3年，是因为掏了那10块钱感到内心愧疚吗？对，这部剧呢，就是每集都有单独的剧情，而且它有一个主线的故事，非常值得期待。听说你现在搬出去一个人住了，你是觉得毕业3年住在一起就已经弥补上了那10块钱了吗？有意思吗？有完没完？你想干嘛？这100块给你，能跟我一起住30年吗？30年吗？30年吗？为什么要选择狄仁杰来做这样一部侦探剧呢？导演当时找到我的时候是觉得我逻辑很严谨，很适合做这样一个侦探剧。我也觉得就是狄仁杰这样一位历史上的伟大女性，需要有人去好好讲讲她和魔法卡小樱之间的兄弟情。另外，我也是致富经栏目的忠实观众，想做一个剧集向《走进科学》致敬一下。对吗？呀！为什么要拍名侦探狄仁杰呢？因为吧，我本身对侦探剧特别了解，怎么说呢？了如指掌吧。那中国古代众多的名侦探之中，为什么选中了狄仁杰呢？中国古代还有其他名侦探吗？比如包青天啊。对呀。名侦探包青天，我要代表月亮消灭你。孔老师，过年回来，很多人都发现自己胖成了球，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？胖成球啊，胖成球不是因为吃的多，因为这个社会，我们每天面对七大姑八大姨的责难，还要面对形形色色的人，我们早已经被这个社会磨去了自己的棱角，变得越来越圆滑。谁愿意胖成球？谁又愿意变成自己最不喜欢的那个自己？都怪这个社会，你知道吗？